本王再给你一次机会向我臣服，本王对你的承诺依旧有效。本将军绝不谋逆。我掌控的城防营和羽林军即将行动直取皇城，没有你的将军服，他们是不会入城救驾的。你真的疯了。我再给你一次机会向我臣服，本王对你的承诺依旧有效。你的阴谋是不会得逞的。好，那我便送你们去地府团聚。殿下莫急，贫道自有办法。夫人，你保护好九儿，放心。快停下！那把桃木剑是不是还沾有其他人的血？是孤云。将军，你把血洒在那木剑上，就能破了煞星咒。